我凤七七，凤朝三公主，自小锦衣玉食，荣宠在身，天底下好像没有什么是我得不到的，不过也有例外，那就是谢恒的心。公主在看谢将军，不是在看未来夫婿。我并未说轻浮之语，也没有口出戏言。我知道我会嫁给谢恒，因为从小到大我的梦都很准，无一不成真。公主这样的金枝玉叶，臣伺候不好。纸鸢终须会飞出宫外，到时候父王准我开辟公主府，我与谢驸马琴瑟和鸣，这下半生他也无忧无虑。公主怎想的这般远？谢爱卿立下赫赫战功，这些年为凤朝南征北战，实在辛苦，也该好生休养了。眼看谢爱卿也到了适婚之龄，朕的三公主凤七七又对你痴心暗许，自行婚旨，朕已决定将她许配给你。臣若不遵呢？我听说谢恒在文武百官面前狠狠下了父王的颜面，凤朝的规矩为驸马者不得从军，他不愿娶我做那天下人艳羡的驸马爷，他更愿做他的凤阳将军，驰骋沙场，战无不胜。只可惜一代功臣最终也只能被帝王忌惮，被困在小小的京都里。两位贵人该行拜堂礼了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谢官人不行礼怎成婚？臣一介粗人，不懂规矩。嬷嬷若是嫌折下了公主的金樽玉体，自可打道回宫。谢恒，我凤七七既嫁给了你，便不再是那高高在上的公主，这里你不行，我行。公主，驸马他摆明了是要下你脸面，你为何要委曲求全？他也不过是个可怜人罢了，与我一样可怜。这婚事皆做了九五至尊的棋子，可或许我又是幸运的，因为一直以来我喜欢的人正是谢恒。我是凤朝三公主凤七七，我知道我的驸马爷谢恒，他不爱我，即使在成亲之日，他也不愿故作深情。谢恒，干什么？你在发什么酒疯？我们还未喝合卺酒。公主殿下生气了，可是这不正是您想要的吗？春闺寂寞，所以更需要臣抚慰。谢恒，你在说什么？怎能这样羞辱我？臣说的不是实话吗？只可惜公主这样的金枝玉叶，臣伺候不好，否则怎叫公主落泪了？谢恒，我知道你憎我，觉得是我毁了你的前程，让你被困在京都里。可是下半生那么长，你别这样对我。我们不要两看相厌，好不好？公主殿下当真道貌岸然，自愿上了贼船，却又责怪起贼没风度。不过呢，臣不像公主殿下你这样喜做强人所难之事，你不愿，臣也不会碰你。好自为之。一念相思，没人勾在夫妻蹉跎的脸颊，只为梦中再见碧了路的他。我的驸马谢恒在婚后好像真的变了。他本是战无不胜的凤阳将军，如今被困在这小小的京都里，不再像从前那样意气风发，还成了个世人口中风流成性的纨绔子弟。公主，都这么晚了，驸马肯定宿在了哪家不知羞的继子榻上，您何苦等他呢？他就是个酒囊饭袋，不值得您如此。他不是，小莲，谢恒是天底下最好的儿郎，是我把他困在了京都。你就是我的风景，云高风轻，不走下去。驸马，你回来了，公主一直在等你。谁让他等我？麻烦，你们都是死的吗？大半夜的放任他一个人在外受寒。我听闻传说起了风，又跌落成空，不敢扰众生，不敢惊动梦。谢恒，你回来了，你还会走吗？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行了就下来。不要！为何等我？我只是想，你回来见到我的话，会不会知道家里还有一个人等着你？你也不算无亲无故。我不跳，言语故事拨乱江潮。公主殿下的曲意逢迎，真是叫臣受宠若惊。可惜臣不吃这套。谢恒，我发现你有口是心非的本领，嘴上说着不吃这套，耳朵却红了，这是什么道理？是真火亮亮。谢恒，我好怕，你留下来陪陪我，好不好？不敢扰众生，不敢惊动梦。喂，只此一回。凤七七，你记住了，我只是可怜你，别无他想。是
你只是可怜我，没有什么非分之想。我突然觉得谢恒只是故作心肠冷硬，其实他也没有那么讨厌我。诗人画本里歌颂的鲜花或爱的桥段，或许其中正有我与谢恒呢。我叫凤七七，是凤巢三公主。我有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，我做过的梦都会成真。这一次，我梦到我的驸马带回一个女子。公主，你是金枝玉叶，自己都差点染了风寒，还要给驸马爷煲什么姜汤啊？这些活我来就好。不用啦，小莲，这是寻常夫妻会做的事情。我只不过是想对他好一点，再好一点。公主，驸马爷他不稀罕，你这又是图什么呢？看一遍你我留恋的，再养不好的花也会开的，总会误了花期吧。曾书写的华年，我以为痴痴的、默默的为他做尽妻子该做之事，年岁一长，我总能在谢恒的心里有一席之地。直到梦里那个人出现了。谢恒，他是谁？公主若是踏过那烟花柳巷，定然知晓奴家的名讳。奴名妙娘，与你家驸马爷早在多年前就情投意合呢。那现在出现在我面前的意思是，我要娶她。为何你沉默不语，人或破碎，人或凋零，是厌弃与山林。我以为驸马谢恒厌我憎我，不在乎这京都里的钟鸣鼎食，全然因为他想回到那片广袤的天地。不曾想，号称小阎王的他也会爱人。妙娘，真好听的名字。所以你不愿娶我，其实也是因为他吗？臣看过了，3日后是个好日子，还请公主殿下有容人之量，好生准备着臣与妙娘的喜宴。喜宴？他出身，应当只能做个外室，不宜宣扬。外室？若臣想让妙娘做的是平妻呢？什么？谢恒，你是想拿一个继子与我相提并论，对吗？我在你心目中已经低贱成这个样子了。公主姐姐千万别生气呀！闭嘴！我没有你这样不知廉耻的妹妹。谢恒，你想与我两开香烟，对吗？不好吗？那恭喜你，你做到了。可是本公主不怕丢脸，这场喜宴我会给你办得风风光光的，让整个京都都知道你谢恒想要宠妾灭妻。我也算万种风情，是非两人，谁能有幸错付终身？天哪，谢言，三公主该不会真的要我做你的平妻吧？我事先说好啊，我真的卖艺不卖身。苍凉霜叶，明月星辰，不用万里叩入心门。公主，我见着那个小蹄子跟驸马爷赏花去了呢。随他吧。公主，我见着那个小浪货给驸马爷唱曲儿呢。好听吗？还不错，多听点。不对，公主，你怎么一点儿也不着急呀？那个狐妹子整天勾着驸马爷，您是金枝玉叶呀，怎能受这个气？公主，要不然……瞎想什么呢？我的驸马谢恒，他想要娶一个继子为平妻，我宽宏大度，甚至想为他们操办喜宴，他却又反悔了。我娶那个继子做平妻了，为什么？3000弱水，何必只惦记一瓢？原来本公主的驸马不是回心转意，而是3心2意。只是不知驸马这颗心里，本公主有没有一席之地呢？从未有过。谢恒，你的心真的很冷。3年了，我以为就算是猫猫狗狗朝夕相处多好，你总会留意到我的。臣的确留意你，只不过日复一日的更加讨厌你罢了。谢恒，你的嘴果然吐不出好话来，口调走了，你也不骗一骗我吧？什么意思？谢恒，我不愿与你两看相厌。这些年里是我耽搁了你，你该回到属于自己的地方上，驰骋沙场，而不是陪我在深宅里演夫妻情深。我已经向父王求得恩准，我们和离吧。过今夜春秋，冬今夜春秋。你想与他和离？不可能！你是朕妻子，妻子偏要反抗之理，我老实看紧他。父王若是不同意，我可以以死上谏，成为凤巢有史以来第一位让皇室蒙羞的公主。我七七长大，已经学会忤逆父王的意思了，会付出代价的。希望到时候不会后悔今日的选择。公主，别伤心了，离了就离了吧。驸马他一个棉花素绺的浪荡子，不值得。今儿他走的那样果断，对你一个回头都没有。我说过，他不是。世人总是他们那一点纸醉金迷、光鲜亮丽的明显，享之不尽的富贵。谢恒却最是不屑，他志在征战四方，而不是做笼中困兽。他虽是将门出身，但也知晓礼仪廉耻，宠妾灭妻的事他不会做的。他之前只不过是想做一出戏，逼我开口与他和离。公主，你很了解驸马爷，可是他需要的从来不是一个懂他的人，而是一个能帮他的人。若非当年父王将我当作掣肘他兵权的棋子，说是我主动请婚，他也不会沦落到现在这样的处境。可那本就是个误会，是不是已经不重要了？他不会信我的，索性现在不计后果，总能放他走了。你就这样爱了。主子，不与公主道别了吗？他此刻应当不想见我。
是消失离开，是停在原地，默默的哭泣。山高路远，公主保重。没想到你会来送我一程，此去何期？一别经年，谢恒，别忘了。臣会亲眼看着公主离开的。公主又做噩梦了吗？怎么会这样？难道和期就是我要付出的代价吗？可是我不想去。什么和亲？公主，皇后娘娘体恤您孤苦伶仃，早就给你拟定了比武招亲，届时来的都是皇亲国戚，你马上就有良夫了。哼，就让那棉花碎柳的前任驸马爷哭断肠去吧。比武招亲，可是世间又有哪个及得上他的人呢？真不知晓谢恒他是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公主至今还念着他。您到底喜欢他哪点？战功赫赫，还是俊美容颜？都不是。5年前，我随父王秋寿，却在鹿山上迷了路。喂，小公主，别哭鼻子了，看着叫臣心疼。将军啊，你总算官复其位了，没你在的日子真是群龙无首。北狄那帮孙子越来越嚣张了，皇帝老二也越来越怂了，三公主那厮也真是的，不知羞耻的向圣上请婚，将你困在了京都了。我们这儿的美人哪个不比她好？闭嘴！三公主也是你们能议论的。若非当年父王将我当作掣肘他兵权的棋子，说是我主动请婚，他也不会沦落到现在这样的处境。谢大将军怎么一个人喝着闷酒啊？有什么苦闷可以说出来，让本军师也参谋参谋啊！如果你发现自己一直恨的人其实并没有对不起自己，自己还伤害了他，你会怎么做？那当然是赔礼道歉喽。如果他不原谅你呢？谢言，放手去做呗。是都不是，这可不像你的作风啊！我听说你心心念念的那位公主要另觅良婿了。备马！哎呦，这么晚了，你要上哪儿去啊？请婚！我叫凤七七，是凤朝三公主，与前任驸马和离后，我又被催婚了。这阵仗，这是选夫还是选美？相信诸位青年才俊齐聚此地，是为小女七七的婚事而来。本宫承诺，若七七今日觅得驸马，本宫绝不薄待。成为驸马的考验就是比剑法。我先来，在下献丑了。清河袁氏的小公子袁晨不错呢，可惜他冠有风流之名，在外养了3、4、5、6、7个外室。不过男人嘛，3妻4妾也正常，哪能一心一意呢？七七啊，若不高兴，本宫等会儿就让他遣散后院去。还有没有人要挑战袁小公子的？没有的话，本宫宣布，臣愿与袁小公子一比。哼，谢着，我这剑可是在靶心上，你还能赢吗？你都3年不入军为伍，早该是个废人了。不试一试，怎知结局？这样不堪一击的人，似乎不配为公主驸马吧？你跨越万水千山，是一眼便死我。谢恒，我的前任驸马，此人当真奇怪。本公主与他和离后，他竟用来搅和我的招亲大会。谢恒，本公主都与你和离了，你凭什么来搅和我的婚事？你知道外面的流言蜚语是如何说的吗？说你色令智昏，被我甩了以后还念念不忘。我不在乎。可是我在乎，你这样让我怎么嫁得出去？再嫁给我。谢恒，明明是你亲手赶走我的，现在说这话又是什么意思？我后悔了。你不可理喻。的确不可理喻，姬妾也好像总有法子能让我这副铁石心肠软下来。等到我恍然发现家中再没有人等我，换我夫君时，我才知道我喜欢你。从前是我误会了你，将无法施展抱负的恨倾注在你身上，愿自己会对你不经意的心动。现在我知道真相了，你与我皆是帝王家的嫡子，但我却不会再让你做这局中人。琪琪，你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补偿你，好吗？一切都太迟，谢恒，如果你早一些这么说，该多好呢！我要和亲了，我要和亲了。其实不管招亲大会上我能否觅得良人，父王都自有定夺。七七，1月后和亲，便是你和离所要付出的代价。什么？北狄进犯，来势汹汹。这几年间，凤朝早已兵败，阵出了割地求和，并只剩下和亲这条路可去。你是我凤朝的三公主，牺牲你一个，换取凤朝短暂的和平，十分平等。
这么多年以来，你锦衣玉食，这些皆是凤朝与你的富贵，你是时候该报答。我带你走。逼了，牺牲我换取凤朝短暂的和平，这项交易他也值得，不是吗？只是谢和，我很高兴你心里有我，这样那3年也不算毫无意义。反正我们也没有圆房，算不得真正的夫妻。你会有更好的夫人，我也会做好北魏王的妃子。真正的和平不需要牺牲女子婚姻。凤七七，我不会让你和亲的，我会护你，亦能护国。就是月，映入长夜，谁在念？我是凤朝三公主凤七七，我要和亲了。只是我没想到我的前夫谢恒会来送亲。山高路远，公主保重。没想到你会来送我一程，此去和亲，一别经年。谢恒，别忘了。臣会亲眼看着公主离开的。这凤朝的娘们儿倒是会勾搭汉子。凤朝的皇帝当真傻透顶，以为我国答应和亲就是真的打算休战了。哈哈哈，迟早的那些嫁人的公主也得伺候我们。谢恒倒是狠心，说的亲眼看我离开，沮丧说的许原来只是骗人罢了。啊，发生什么了？有刺客！这种臭崽子，竟敢撕毁盟约不成？死仙！别怕，是我谢恒，你怎么会做抢亲的事。这是死罪。七七，为了你也算值得，不是吗？你跨越万水千山，是一眼变死公主殿下，不逗你了。若不抢亲，撕毁两国盟约，凤朝永无翻身之地。北狄本就没有和盟之心，只是表面答应。背地里早就让军队压境，与凤朝的战争随时一触即发。只可惜我凤朝的君王柔弱无能，看不清局势，一味只知道割地退场，所以我要逼他应战。真好，当年意气风发的谢恒终于回来了。本公主没有将你强行留在我身边，做我的驸马爷，也算是我行善积德了吧。谢恒，我相信你能给凤朝一个更好的未来。七七，我说过，我能护你，亦能护国，我也能给你一个更好的未来。等我会领军，打败北狄之后，你可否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尽我所能，补偿我所犯下的过错？若我死了，你再改嫁，找一个比我更好的。我不会原谅你，所以谢恒，活着见我。北狄那帮混崽子总算是消停了，签了100年合约啊，都得凤阳将军带兵出征，一雪前耻，将我们这几年受的气统统出了。唉，只可惜天妒英才，凤阳将军大捷而归，没有死在沙场上，而是遭歹人伏击，死在了那憋屈的悬崖下。主，不要伤心了，他泉下有知，也定然不会高兴的。我不伤心，我没有伤心。谢恒这个骗子，嘴上说着补偿我，却撇下我自个儿下了阴间去。我定会找个比他好100倍的驸马爷，气死他！谢恒，你做到了。现在凤朝的未来很好，不再是战火连天，百姓安居乐业，幸福美满。而我的未来，我也曾怨过你，那3年里为什么不能对我好一点，对我笑一笑？可是你本就不知真相，若还对我曲意逢迎，那就不是我记忆中意气风发的凤阳将军了。原来无法开花的感情，终是误了花期。我与谢恒，终是永远错。